这个刹车就是比那迈巴赫的强得多。是吧？刹车来得很直接，然后也没有什么虚的，然后也比较线性。陈师傅修车修多少年了？修了20多年了。哎呦，真是自己开店都开了10多年了。是，真厉害。最喜欢什么车现在？其实我还是，就是说我目前来说的话，我是比较喜欢揽胜。揽胜，对哎呦，这揽胜真得有点实力，是吧？对，喜欢哪款啊？就买这个，就揽胜行政加长的这个，还得加长的。对，我这么多年开大车开比较习惯。您觉得这个揽胜还是比这大 G 那什么一点儿？大 G，说实话就是不太好开。有点重。那新款的这个揽胜4代半以后的这个揽胜操控其实已经非常棒了，完全看不出像开那么大的车。这是20年的修理工严选。这么多人开揽胜买揽胜还是有原因的哈。对，不是说光开揽胜是不是什么有什么大哥的牌面，不是这个车确实是还是好。每个男人都应该有一台揽胜吧。宋思明宋总说的。现在您座驾是什么呀？奔驰 S。哇，现在也开奔驰 S 了，可以啊。买了有几年了？也买有6年了。是吗？那车确实是也非常不错。我开这么多年没什么问题，那车。有什么缺点没有？也有缺点。也有一些缺点。就是其实像这种100万级的车呀，使用成本确实高。确实高，油耗，然后养护成本呀、保险呀，各方面都挺高的。维修这块对于您来说其实已经很低了，咱们自己搞这个。对，维修来说的话已经很低了，但是就是配件还是贵点。配件还是贵。尤其在易水件上面。就像就别的不说，光这个刹车盘、刹车片。是别的车的成本的2-3倍。就是咱们自己的成本来算的话，都是2-3倍了。不错。轮胎，这都算是这个东西是对于普通客户来说，你就省不了太多油钱，这个是省不了的。哎，您看现在这么多，您从事这行业20多年了，现在这车又是新能源，又是混动，又是插混，各种，还有纯燃油。您现在以您的这视角，您更喜欢哪种呢？以我的视角来说的话，肯定还是喜欢燃油车多一些。纯燃油。对，但是这种趋势肯定是没办法改变的，未来肯定是电动车会越来越多。这是我们国家发展的一种趋势。而且是不可逆转的。以后这种电动车的市场占有率越来越高。你看现在挤的这个老牌的豪车，宝马、奔驰、保时捷、路虎，不得不全国范围大面积的去关停。是有的城市甚至像只有1家。这种维护成本太高，维护成本也确实，养车成本也确实太高。尤其现在油越来越贵。你加个1次2次你不显示什么，你加1年试试，对吧？所以还是量力而行。对，还是要量力而行，因为现在大家赚钱都不容易。肯定的都想在这个用车成本上都想更省一些。您觉得这几年就是说这个开这些豪车啊，有牌面的车，对生意什么有没有帮助？这要是放在很多年以前的话，确实很有帮助。但是现在呢，没有什么太大帮助。因为这个已经过了那个劲儿了。现在你去谈生意什么的，对吧？不像以前了，就非得先看看你开个什么豪车，是不是？现在呢，这个作用呢，已经没有那么大，没有那么大了，对吧？车呢，就已经成为一种就是一种。还是代步工具，对，一个代步工具而已。你现在你看很多大老板去谈生意，以前开迈巴赫、开路虎揽胜，好吧？现在呢，基本上都是电车。比较多的像问界、M9啊这些车，就是很常见。我也看见很多公司要换车的时候，燃油车好几台都换成这种电车。确实坐着舒适度什么的也都挺好。
好，输出度各方面也都没有什么问题，挺好的。关键是成本低啊。是，成本太低了。